为失败，竟然怪伴侣长太丑。哪一种性别的人会因怪伴侣长太丑而减肥失败？我的答案是 A。老公长得丑，他不会想漂亮点去吸引外人，就是有安全感啦，不用担心啦。不觉得自己长得不好，因为长得再糟也没有你糟。我们老公的责任很重，对啊，你老婆也会跟着丑啊。晚间六点，京都念慈庵全明星攻略。